因为强制生育法的原因，罗马尼亚的女性遭遇了各种严重伤害。然而被伤害的不仅只有女性，男性也不例外。因为法令，男性只能看着妻子甚至是孩子要遭受到分娩的痛苦，自己呢却无法阻止。不仅如此，孩子的增加同样意味着男性的生活压力会增大。如果赚不到钱，全家人都得喝西北风去，那不生这么多吧，辛辛苦苦赚到的钱还得交一大笔钱给国家。除此之外呢，那些刚出生的孩子也会受到伤害，因为很多家庭根本就养不起这么多孩子，最后呢只能抛弃掉。这些孩子运气不好的直接删号，运气好的呢归宿只有孤儿院。但就算罗马尼亚拼命的建孤儿院，但面对超10万的儿童依旧杯水车薪。另外，既然是孤儿院，总要有人照顾吧，而孤儿院的护工也严重不足，一个人呢就得照顾至少10几个孩子，护工的精力根本就不够。那这些孤儿就只能像养殖场一样，没有婴儿床，没有人聊天，没有交流，也没有玩耍。长期以来，最后成了智力低下的智障，啥也不会，连自己照顾自己都相当费劲。770法令确实是帮助了罗马尼亚把生育率拉高了一个程度，但同样呢，它也毁了一代人。其实现在年轻人不是不想结婚不想生娃，只不过一个月赚那么点的工资，养活自己都够呛的，那有什么资格去结婚去生小孩呢？就算强行生，也会想到自己能不能给这个小生命带来更好的生活，所以得先解决问题，缓解压力，才能解除后顾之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用你发财的小手给来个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